交通局配合市府日能供电政策，伫109年规划新市区富安三街停车场顶4个停车场，率先试办太阳能供电停车坪建置，有5年发电量大约为129万度，以去年台湾每户平均用电4068度计算，会当提供317户家庭用电。富安商街这也是这一标里面面积最大的，大概是有1000坪的这个面积，大概有129个停车位。那这个场地大概每年可以发大概500个千瓦的这个发电量。我想整个市场完成之后呢，整个市场每一年的发电大概可以加起来是1010千瓦。那大概每一年可以为市府增加大概70万以上的这个收益。以富安三街以及另外3个停车场。发电总设定容量为1010千瓦，厂商将电卖给台电后，市府每档大约会当收到70万的回馈金。市长黄伟哲表示，会将这回馈金全数交由当地来使用。我把这个70万都拨给公所，那立点都当个庆，你看没有？把回馈的钱都拨给公所，挂好地方，市政府无要摕，就是互地方来做一个。这个活动要做啥拢会当用，尤其咱在地规律会当做的部分，咱拢尽量做，会当互咱的社区、咱的百姓得利。然后日后我也希望说，我们在做一些清洁的工作那个清洁的工作要维护嘛，清洁工作尽量要包给地方，咱社区的里民来做，因为这种清水啦，你就知影讲这是真正清洁，所以清洁的工作也能。就业机会保留给地方，那光电的回馈也能保留给地方，我们市府得到什么？市府就得到我们有更多的绿能，能够帮助国家的整个绿能的发展。除了目前完工的这4处停车场以外，台南市目前各28处停车场正在施工当中，以及6处规划当中的停车场。交通局会持续评估适当的所在建设日能停车场，增加能源供应，并提供民众早日头当好的停车空间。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。